喜欢春天的花香，夏天的海浪，秋天的枫叶，冬天的飘雪和每一天的你。大家好，我是橘子。事情就很魔幻，前男友顾明玉的脸就那么猝不及防地映进我眼里，我想逃都没得逃，只能扯着嘴角，笑得僵硬。嗨，好久不见。我知道顾明珠是妇产科医生，所以我特意避开了他所在的医院，就是怕他会发现端倪。结果老天爷好好的给我上了一课，告诉我什么叫做人算不如天算。更无语的是，为什么顾明玉也会出现在妇产科？我就不信他是来看妹妹的。好久不见。顾明玉很官方的回答我，眼神落在我小腹上，帅脸上的神色颇为复杂。顾明珠，查清楚了吗？3个月。顾明珠的嘴贼快，然后眨也不眨地看着他哥，你们分手多久了？不巧，也是3个月。他勾勾唇，眼底复杂，顷刻间化作一点笑，但又快得让人难以分辨。我轻哼，那又怎么样？跟你没关系。你这嘴。他眼神微闪，示意我跟他走，聊聊。没必要，我这人属鸭子的，没别的本事，就嘴特硬。他看看我，俊朗的眉眼里似含了丝怒，但最终只默默地跟上我脚步。我去啦，他就跟啊，搞得我最后都烦了。你到底想怎么样？该是你给我解释才对。顾明玉沉脸皱眉，眼睛紧紧地盯着我，而他五官本就深邃立体，眼眸又生得狭长凌厉，紧盯着人的时候，总会让人有被里外看得通透的错觉。但不可否认，他是个大帅哥。我咽了咽口水，梗着脖子跟他呛：顾明玉，我们已经分手了，我还要给你什么解释？孩子。他说的言简意赅，我嗤笑一声，世上又不是只有你一个男人。声未落，他眼眸里染了怒火。我视若无睹地呛上去，跟你分手太高兴，跑酒吧狂嗨完大了，然后就有了孩子。我都不惜自毁名声了，他还想要怎么样？见他依然皱眉紧盯着我，我也乐了。顾明玉，原来你还有爱当爹的嗜好啊。很好，如果眼刀子能杀人，我现在已经血溅当场了。他挠着脸，疾步离开了医院。我站在风里，看着他颀长背影越走越远，水雾中是忍不住朦胧了眼睛。并非他不爱我，也非我不爱他。可是两个敏感要强还脾气臭的人在一起，那真的是天雷勾动地火，吵起来房顶都能掀了。相恋3年，我和他爱得死去活来，吵的时候也天翻地覆。吵久了，人也是会倦的，所以我就提了分手。他大概也累了，并未拒绝。既然我和他都学不会怎么更好的爱对方，那分开也是爱他的方式，只是没想到出了意外。怔怔地站了会儿，我才出医院。早上晨吐得厉害，几乎没吃东西，又偶遇了顾明玉，这会儿脑子还晕晕乎乎的，想着找辆出租车，先解决了民生大事再说。但刚招手，一辆黑色大 G 便滑到了我面前，副驾的车窗降下，露出顾明玉那张叫人又爱又恨的脸。上车。他薄唇微掀，话里没几分好气。我冷哼了声，不稀罕。声未落，就见他额头青筋乱跳。我嗤声，别开眼去找其他的出租车，要不是早晨吐的没力气了，我就自己开车来了。但是没等我招手，就听大 G 的车门哐啷一声炸响，车身都抖3抖。这火爆脾气。就在我感慨我和他相处的3年到底是如何活下来的时候，却见顾明玉下了车，阴沉沉的一张俊脸飞速向我跑过来。3年战斗经验瞬间涌上头来，脑神经还没下达指令，我脚已经飞快迈开了。宋苗苗。他在后头怒吼，我在风里狂奔。就他现在的情绪，我要让他逮着了，我和他之间绝对又是一场世纪大战。只是跑着跑着，身后却没了动静。我狐疑地停下脚步，刚扭头就见那辆大 G 悠哉悠哉地跟在我旁边，像乌龟似的慢慢爬。
诡计多端的狗男人。车窗开着，他掌着方向盘冲我勾唇：“宋苗苗，你继续跑啊！”我要还跑，我就是个猪脑壳。气不过的去拉车门，他立即刹住了车。我屁股还没挨着坐垫，他就上了锁，生怕我跑了似的。然后就是劈头盖脸的一通训：“蠢是不是？怀孕了还那么跑，不要命啊！我车还没停你就拉车门，是不是嫌阎王店不够热闹？你还要买一送一？干事就不能上点心？”他那张弧度优美的薄唇一张一合的，可说的全都是凶我的话。我气急，照着车门咣咣就是两脚，放我下去。他额头上又开始跳青筋了，两眼冒怒火，一副恨不能现在就要掐死我的愠怒样。然后他当真就轻身靠过来了。我没骨气的怂了胆子，但想想又要呛他，可话还没说出口，他却越过我扯住了安全带。咔嗒声轻响，安全卡扣瞬间严丝合缝，可他却没有退身。我瞪他，别想收买我。宋苗苗，你以后要是死了，这张嘴都还是硬的。他明明满脸恼怒，但眼睛里偏偏又有着浓浓的无奈。跟我好好说话，影响你活着是不是？这招恶人先告状，我甘拜下风。我冷笑道：“上车就冲我吼的人是谁？顾明玉，你嘴上不抹毒，影响你进食是不是？3年下来，我和他互对的次数没有1000回，也有800回。朋友们都服了我俩，我也挺佩服我和他的毅力，明明都看彼此不顺眼，怎么3年了都还舍不得分开呢？可明明已经坚持了3年，为什么那天就不再坚持？大概他是医生，有他的职责，永远把工作放在第一位，所以忽略了我们之间的感情。我说冷静，迅速搬出去后，他也没说什么，放弃也好，省得继续相互两看相厌。回去的路上，我们谁都没有说话，空气就像是凝固住似的，反正都在赌气，谁都不愿先开口。到家门口，我沉着脸下车，却在心里倒数着：我给你最后1分钟，还不追上来，这辈子就老死不相往来。宋苗苗，我得意挑眉，在心里比了一个代表胜利的 V， 转过身，面无表情：有事快说。还没吃饭吧？没有。你要做给我吃？不等我说完，顾明玉点点头，就上车走掉。我目瞪口呆地站在原地，这是几个意思？顾明玉，你逗我玩是吧？进门，我直接葛优躺在沙发上，怔怔地看着天花板出神，手轻轻摸着还很平坦的小腹，这儿正在孕育着一个小生命。这是一种很微妙的感觉。咕噜咕噜，肚子一阵打鼓声，是宝宝提醒我该吃饭了。点开外卖软件，看着五花八门的店家，图片上各种美味的食物，却没有一样是我想要的，心里还莫名的烦躁。翻半天，好不容易有想吃的，还用不了券，没有满减，真是服了。吃顿饭怎么这么难啊？以前我是从没这种烦恼，反正下班回来，总有热气腾腾的饭菜在等着我，而且顾明玉还会只做我爱吃的。好像刚跟他在一起没多久，他就是这样了。他把我的嘴养刁了，成功俘获我的胃，也俘获了我的心。现在跟他分手才3个多月，我直接瘦了快10斤。我不会没了他就不行吧？我欲哭无泪。滴滴，门被解锁的提示音。我坐起身，震惊地盯着提着大袋小袋的顾明玉。顾明玉倒是神色平淡，用脚后跟把门踢上，怎么门锁还是我的生日密码？我沉默2秒，才反驳道：是我习惯了，懒得改，但我决定现在就改。顾明玉睨了我一眼，径直朝厨房走去。别改了，进来给我打下手。我撇撇嘴，以前你不都是自己就能搞定，现在你没我也行。分开3个月，从来没有主动找过我。如果今天不是碰巧在医院遇到，估计这混蛋能把我给忘了。顾明玉偏头看来，
手斜斜地插在西裤口袋里，目光深邃地盯着我。宋苗苗，我向来没你不行，行了吧？我极力地绷住脸皮，控制住想要疯狂上扬的嘴角，一副不情不愿的样子，挽起袖子，走进厨房。说吧，你需要我干嘛？你先在这里坐着。顾明玉给我搬来椅子，让我坐下，然后从超市的购物袋里给我找出一盒桃花酥，垫垫肚子。是我最喜欢的桃花酥。我高兴地接过来，这很难买吧？别净顾着傻乐，这是吃的，不是看的。顾明玉一边吐槽我，一边将购物袋里的食材放进冰箱，只留需要的食材。双开门的冰箱一下子就被他塞得满满当当，其中水果最多。知道该怎么吃吗？我理所当然地回答，用嘴巴吃啊。顾明玉嘴角狠狠抽了下，很好，我会在适当的时候发信息提醒你该吃什么水果，所以先把我从黑名单里拉出来。我才猛然想起了跟顾明玉分手的那天，我气得差点没把手机给砸烂，就把他所有联系方式都拉进黑名单，至今还没有把他给放出来。接下来，顾明玉便开始认真做菜。我单手托腮，目光悄然停滞在顾明玉的身上，暖色的灯光映照着她英俊的侧脸，让她的轮廓蒙上一层淡淡的光晕，柔和了她周身的气息。这还是我第一次如此认真地看顾明玉做饭。人总是在失去的时候才知道珍惜，这个词让我一下子觉得触手可及的顾明玉跟我隔了一个银河，我们不再是彼此的唯一。前些天我特意路过医院，好巧不巧正看到顾明玉跟别的女人有说有笑。如果不是因为我怀孕，估计我跟顾明玉是不会再有任何的交集。现在他是出于责任才会站在这里吧。我心里闷得发慌，委屈、难受、心痛，各种情绪在眼眶酝酿。当顾明玉看过来时，我心慌地低头，一颗热泪砸在桃花酥上。我没事，生怕被顾明玉发现我哭了，赶紧起身逃跑。1个小时后，顾明玉做了满桌子的菜，光是闻着香味，我就已经饥肠辘辘。顾明玉给我递过来筷子，快吃吧。谢了，等会儿我洗碗。顾明玉只是嗯了声，但后续还是他洗碗，甚至还给我收拾屋子，就连阳台外面的花也帮忙打理。我看他磨磨蹭蹭的，正想问他什么时候走，哒哒哒，豆粒大的雨点砸在落地窗上。顾明玉像是松了一口气，麻利地把落地窗关上。天气预报说今晚会有大暴雨，看来是真的，我今晚是走不了了。他说着话，就像从前那样，在沙发坐下看新闻。我无语地睨了他一眼，顾医生，我可记得你是开车来的。这大晚上下着暴雨，很难看清楚路况，容易出车祸。难道你忍心让肚子里的孩子失去爸爸？顾明玉看向我的眼神多了几分幽怨。我别过头，这不是你的孩子。顾明玉起身坐到我另一侧，直视我的眼睛。孕妇怀孕5周左右的时候就能做无创胎儿亲子鉴定，并且保证鉴定结果准确率99.9999%，所以你要试试吗？那我无疑是输了，索性不搭理他，打个哈欠就往卧室走去。行，你可以去客房睡，就当是付你刚才做饭的费用。顾明玉没回答我，只是背后传来的电视声音变小。明明我们已经分手3个多月，但现在的一切好像都没有任何变化。我躺在床上，闭着眼睛，强迫自己赶紧入睡，但却翻来覆去的睡不着。可能是刚才吃得太饱，现在胃很不舒服，加上我本来就有胃病，消化系统很差，是顾明玉给我诊断的。记得上次他给我的胃药，好像是放在床头柜来着。我摸黑爬起床，小腿却不小心撞在柜子上，痛得我倒吸一口冷气。当啷，杯子砸碎在地上。宋苗苗，几乎是瞬间，顾明玉就推门进来，伸手按下电灯开关。
骤然亮起的灯光让我微眯起眼睛，只看到一道颀长高大的身影朝我走来，将我抱起，轻柔放在床上。跟你说了多少次，半夜起床得开床头灯？说吧，这次你是想做什么？我别过视线，不着痕迹地拉过被子遮住按着胃部的手，轻描淡写道：我没事，你去睡就行。顾明玉黑着脸，将地上的玻璃碎收拾干净就出去。但没多久，顾明玉敲响我的房间门，宋苗苗，就10分钟的时间，你应该还没睡着吧？我进来了。只见他端着一碗热汤进来，暖胃汤，喝了再睡。我很惊讶，顾明玉竟然看出我是胃不舒服。阵阵的胃痛告诉我不要拒绝这碗暖胃汤，所以我接过来，谢谢。见我双手捧着碗，小口小口喝完汤，顾明玉眉眼柔和，大掌抬起来附在我的发心，轻轻揉了揉，这样才乖，喝了汤，胃就不痛了，别总是吃药，尤其现在你还怀着宝宝。顾明玉的语调轻柔缓慢，看向我的目光却像是要把此刻的我深深凝在眼中一样，瞳孔中清晰地浮现出我的身影，毫不掩饰。知道了吗，小喵喵？他的声音低沉磁性，就像是大提琴演奏那般动听，带着淡雅的薄凉，还有着情人的万般亲密。每次他叫我小喵喵，就会吻我。想到这儿，我怔怔地对上那双深邃的眼睛，五官有棱有角，还有微抿的薄唇。扑通扑通，一瞬间，我感觉心跳已经蹿上了200，脸颊滚烫。就在顾明玉要吻下来时，仅存的一丝理智让我伸手把顾明玉推出门，把门摔上。我紧紧地捂着胸口，安抚快要从嘴巴里跳出来的心脏。妈呀，我怎么对顾明玉还如此有感觉？不行不行，现在的路线是父去子留才对。我和顾明玉已经分手了。第二天清晨，温暖的阳光透过窗帘的缝隙照了进来。我伸了个懒腰，想起顾明玉还在家里，顿时就清醒过来。在走出房间前，我先去浴室梳洗一番，可不想邋里邋遢地出现在顾明玉面前。虽然他早就见识过，但现在我们已经分手了，双方关系不一样了。我得让顾明玉看到，跟他分手后，我变回从前的精致 girl， 让他后悔去吧。我甚至打开广播，还是听英文的。望着紧闭的客房门，我悠悠地抿着牛奶，得意的尾巴都要翘天上去。顾明玉，你应该听到了吧？现在我的 level 都升高了。离开你，我变得越来越优秀。结果我在门口等半天，还不见顾明玉出来。推门一看，好家伙，人已经不知所终。这个逼白装了。我很生气，但更多的还是失落。竟然一声不吭就走了。以前就算我还在睡，顾明玉都会跟我说一声的。现在我们已经分手了，分手了。门铃突然响起，我兴致不高地过去开门。站在门口的顾明珠晃了晃手中的早餐，笑眯眯地打招呼：嫂子，早上好呀，我哥让我给你送早餐，说你要吃有营养的。我愣住，顾明玉大早上人跑了，却让明珠来送早餐，这是什么操作？顾明珠往里走，最近她的科室有点忙，但说了晚上会来陪嫂子。我满脸问号，为什么顾明玉还让明珠叫我嫂子？被顾明珠一口一个嫂子喊着，我很不好意思，左思右想，还是认真的跟顾明珠解释，我跟你哥真的已经分手。顾明珠愣了愣，你们吵架了？是不是你们之间有误会啊？我哥可喜欢你了，房间里是你的照片，手机屏保也都是你的照片。总之，我在家里天天都能看到你。看着顾明珠真诚的眼神，我不知道是该高兴还是该难过，苦笑着叹气，没误会的，他太忙了，最重要的是我们性格不合。我们都是倔脾气，吵架起来谁都不让谁，彼此伤害，彼此都不好过，倒不如分开，或许才是最好的结果。而且我们分手这3个月，他也没有主动找过我。
那就是默认了我们的分开。顾明珠连连摇头，她看起来很急，似乎不知道该怎么跟我解释。随后叹了口气，嫂子，你别误会我哥，之前的3个月他连续做了好几台手术就病了，这2天才刚刚养好。你检查那天，他是在妇产科等我，我准备拉他去检查身体的。听着顾明珠的话，我微微一愣。顾明玉是去检查身体的，是我误会了。他没理我是在做忙，身体不舒服。我哥那几天很累，嫂子，你们别吵架了。见我不想多谈，顾明珠只好发了一个微博链接给我。嫂子，我想这上面应该会有你想要的答案。这时，顾明珠的手机响了，是医院打来的，她得去处理。嫂子，我看过一部电影，里面有句台词，夫妻之间不仅仅是有爱，还有相互的忍让，相互的包容。有时候退一步，并不是懦弱，而是爱的证明。哦，对了，我哥是个不善于表达的人，所以，嫂子，我哥就交给你啦，我先去医院忙啦。前面顾明珠的话让我陷入沉思当中。当我点开顾明珠发来的链接，里面的动态都让我很惊讶。顾明玉和小喵喵真的太糗，给喜欢的人准备了爱心蜡烛表白，结果被保洁阿姨全部没收，最后我只能硬着头皮表白，毕竟他来都来了。幸亏他答应了。顾明玉和小喵喵今天带喵喵去看电影，同寝室的说看科幻片准没错，男人要酷一点才会有女人喜欢。不过我不太喜欢看电影，倒是全程都在看喵喵。顾明玉和小喵喵想要和喵喵结婚。看着顾明玉写的每条动态，我躺在沙发上是一会哭一会笑的，这个大傻瓜怎么可以这么可爱？其实我跟顾明玉大学时候就认识了，他是我对面医药大学的，而我是学会计的。因为在校外遇到顾明玉打工，我到处打听才知道他是医学生，家里条件一般，但人很勤快，关键是长得帅。我偷偷潜到他们学校听课，被教授抓包，差点丢人的时候，顾明玉说我是他的女朋友。他们学校论坛炸了，连教授都很意外。毕竟像顾明玉这样的高岭之花，竟然会官宣我是他女朋友。紧接着，我顺势表白了，他也同意了，我们顺理成章的在一起了。后来我问过他，顾明玉，你是不是早就喜欢我了？他说，不然呢？天天去奶茶店买奶茶，我能不记得你吗？现在想来，那时候我们还真是挺甜蜜的。一切的改变就是他当实习医生以后，在我看顾明玉的小作文看得不能自己时，正主回来了。我迅速地翻过身，背对着顾明玉。现在我只想先看完他的小作文，好对他有一个深入的了解。顾明玉又买了一大袋子的菜，晚上还是我做菜给你吃。顾明玉倒是挺自然的，甚至带着一股傲娇。你不会是想拒绝我吧？做饭这么好吃的男人没几个，还真是跟微博上的不一样啊。我才坐起身来，由于忍笑，所以板着脸，厨房是你的，去吧。顾明玉皱眉，但什么都没说，就进了厨房。我探头想要解释，似乎是感应到顾明玉抬头看过来，跟他的视线接触那一瞬，我忙低下头，还没想好要怎么说。吃饭的时候，我几次偷看顾明玉。宋苗苗，有话你就说。顾明玉似乎是终于忍不住，啪的一声把筷子放下，但见吓到我，又赶紧轻放一次。他别扭道，刚才手滑而已。我清了清嗓子，顾明玉和小喵喵这个账号是你的吗？顾明玉瞳孔骤然一缩，他的俊脸以肉眼可见的程度在迅速的变红，直接成了一只煮熟的虾。你全都是你写的吧？我拿着手机给顾明玉看，顾明玉，真没想到你在我面前跟在网上还完全不一样呢。你还有多少东西是我不知道的？似乎是被我的话触动到，顾明玉看着我，纤长的眉梢一颤，眼底漾出了层层温柔。
自从当上医院科室主任后，我的工作就变得忙碌起来，总是早出晚归，所以很多时候我都没有顾及到你。先前我看你似乎并不在意，也就没有重视。他顿了顿，你说我现在及时回头还来得及吗？我抿抿唇，认真问道，是因为我怀孕，你才……不是。顾明玉斩钉截铁地否认，他眼里的神色是前所未有过的认真严肃，有没有孩子都一样。他真挚的目光中没有掺杂丝毫的虚假，让我心动不已。有那么一瞬间，我是真的很想要点头，但又很怕重蹈覆辙。毕竟他的工作还是很忙，他很拼这件事，我之前就知道的。我们俩的个性又不会那么轻易改变。我犹豫再三，看你表现吧。还有，你今天可不能赖在这里。顾明玉没有一丝迟疑。好。这日，我早上刚睁开眼，就听到外面有动静。我透过猫眼往外看去，原来是对面搬来了新邻居。其中有一盏水晶台灯十分眼熟，跟我送给顾明玉的一模一样。但我并没有多想，转身走向厨房。叮咚！一大清早，会是谁呢？门外站着的人竟是顾明玉。他给我送来早餐，以后早上我都给你送一份早餐过来。你住在城北耶，一来一回的，你不用去医院上班了。我想起顾明珠跟我说，她现在前段时间手术多，在养身体，所以我就搬来你对面。顾明玉侧开身子，我抬头看去，对面的门正开着，直接一眼就可以看到墙壁上挂着我的艺术照，让我大跌眼镜。这波是什么操作？顾明玉掩饰般轻咳一声，这样不管是进门还是出门，都能看到你。他顿了顿，又问道，又没有死皮赖脸跟你住一起，一举两得。说实话，我此刻芳心荡漾，但还不能让他太得意哟。那我是不是得夸你一句挺聪明？那你快吃早餐吧，我要去医院了。顾明玉看了眼手表，就匆匆回屋，拿上东西就离开。但他不忘冲我挥手，我也挥挥手，目送着顾明玉走进电梯。本来想问问他为什么3个月不联系我的，是不是因为手术太多？现在想来，还是等下次吧。将我怀孕的事儿告诉了爸妈，并且征求他们同意我自己处理和顾明玉的关系后，我松了口气。明媚灿烂的阳光照在我的身上，暖洋洋的，让我对未来充满了希望，很期待顾明玉接下来的表现。接下来的日子，顾明玉除了去上班，就是待在我的身边照顾我。尤其在我孕吐的那段日子里，吃啥吐啥，一直没有胃口。为了让我的营养能跟得上，顾明玉买了好几本的食谱回来钻研，变着法子的给我做好吃的。于是我的体重一下子就重了20斤。我不敢置信的看着体重秤。顾明玉，怎么啦？不好吃吗？顾明玉忙从厨房出来，手里还拿着勺子，那赶紧吐了，我给你重新做别的。我咬了一口鸡腿，哭唧唧道，我胖了20斤，怎么办？我的傻喵喵，这不是你一个人的体重，还有咱们的宝宝，那是宝宝的重量。顾明玉一本正经道，未出生的宝宝20斤，科科，不如给你做盐焗鸡，现在就要吃。他还真知道我喜欢吃什么。得嘞。望着顾明玉在厨房忙碌的高大身影，我窝在沙发里，轻轻抚摸着隆起的孕肚。宝宝呀，很快是我和你爸的周年纪念日，往年他都很随便呢。你觉得他这次会有改变吗？到了周年纪念日的当天，我早早就等在家里，看了无数遍手机，都没有收到顾明玉的信息。这让我很失望，就算再忙，也该告诉我一声才对。可万一顾明珠说的，他工作真的太忙，有时候顾不上，我是不是也不能计较这么多？嗡嗡，是顾明珠发来的信息，他让我过去对面帮顾明玉接收一份传真。我真的是栓 Q， 顾明玉这个家伙能打给顾明珠，为什么不直接打给我？记得接收传真，也不记得今天是什么日子。我气鼓鼓的过去，
用力地戳着每个数字。顾明玉，我又不是你的助手，你有工作自己做。当我推开门，直接被摆在正中间的心形蜡烛给惊喜到，还有满地的玫瑰花瓣，满屋子漂浮的红色爱心气球。边上的桌子更是有浪漫的烛光晚餐，优雅的钢琴声轻缓流畅。我循声看去，直接被坐在钢琴前，一身帅气西装的顾明玉惊艳到。他回过头来看着我，月光顺着窗子落在他的发梢，将他的面庞映得分外耀眼。他在弹奏《爱的纪念》，我的心脏仿佛被这首曲子攫住，眼眶发热。原来他是记得的，他知道我喜欢这首歌，之前好几次想让他弹奏给我听，他都没时间，而且今天还为我准备这么大的惊喜。一曲完毕，顾明玉让我先闭上眼睛。你闭上眼睛，倒数3个数。我满怀期待地闭上眼睛，在心里倒数时，能听到顾明玉朝我走来的脚步声。他在我面前停下。当我再次睁开眼，一束蓝色的满天星出现在我面前。是满天星。很早之前，我就已经跟顾明玉说过，不喜欢玫瑰花，而是喜欢满天星。看来他是一直都记着我说的话。我满意的接过来。很香。很香吗？我怎么闻着只有淡淡的气味？顾明玉不解。你自己闻闻。在顾明玉凑近的那一刻，我踮脚亲在他的脸颊上，算是对他今晚的用心的一个奖励。他没有让我输。顾明玉眼眸微微睁大，似乎没想到我会主动。所以我合格了吗？你告诉我，这是第几个周年纪念日？第4个周年纪念日。合格。这次的周年纪念日，我过得特别开心。毕竟这样特别的日子，得要双方都重视，才会变得有意义。我以前经常期待跟他的2人世界，从不奢求顾明玉像这次周年纪念日那样费心思准备惊喜，只要他对我用了心就行。但他当了实习医生，一直说很忙，后来步步高升，就更忙了。被我突然一瞥，顾明玉手抖了下。噗！瞧着他那害怕的小眼神，我直接笑出声音。你干嘛？被我吓到了。顾明玉蹙眉，是我忘记什么吗？没有，今天是很普通的一天，你早点回去睡觉，明天不是还有2台手术，得养足精神，快去吧。你怎么知道？悄悄关注我。他皱了皱眉。错，是明珠告诉我的。明珠还说，我们分手的这3个月，其实你有很多台手术，之前出现在医院是他非要拉着你去检查身体，是真的吗？你身体怎么了？之前顾明珠跟我说的话，我到现在还记得。他怎么什么都跟你说？顾明玉皱了皱眉，深呼吸了口气。之前每天都有手术，有时候多起来都没办法回家，吃住都在医院，稍微轻松点也一睁眼就要去医院手术，甚至半夜被叫起来的。顾明玉自从当上科室主任后，工作的确越来越忙了，身体确实有点累垮了。单位强制给我放了一段时间假，这几天又有点忙不过来，缺人手就把我叫回去了。他老老实实交代，还真不像是以前那个毒舌傲娇的顾明玉了。我推着顾明玉出门，知道了，明天你不用早起给我煮早餐，明珠会给我们送早餐来，她明天休息，我和她去逛街。我看着她的背影，忽然觉得心酸。我是不是有点太过分了？之前不理解她，还跟她生气来着。之后是顾明珠突然约的我，她说想要多多了解我这个嫂子。现在我已经怀孕6个月，想要生产时更顺利，平时是要多做运动的，便答应顾明珠的邀约。逛街就是最好的运动。嫂子，你觉得给别人送礼物是要根据对方的喜好送，还是根据你自己的心意来？顾明珠问道。我挽着顾明珠的手，另一手扶着腰。这个就看情况而定，如果你知道对方的喜好，自然是按对方的喜好买，如果不知道，那就根据你自己的心意。送礼物嘛，最重要的是心意。
顾明珠若有所思地点点头。她趁我挑宝宝衣服时，不知道在跟谁发信息，神神秘秘的。嫂子，咱们去看看包。顾明珠看了眼手机，才确定要去哪里。我当即答应，我特别喜欢买包包，因为包治百病。看了半天，我们谁都没有买，因为我看上的那款包包太贵，得先存钱一阵子才能买，现在只能先忍忍。我看到顾明珠对着我喜欢的那款包拍照，没想到我们的品味如此一致，不如一起存钱，到时候一起来买。顾明珠神秘一笑，嫂子，我觉得你很快就能拥有这个包包。眨眼间，又过去2个月，明天就是我的生日。我悄悄地瞥了眼在旁边给我削苹果的顾明玉，现在肚子越来越大，走路都很不方便，只想躺平。顾明玉心疼地看向我，对不起，我们就生这一个。我摆摆手，你扶我回房间，我打算今晚早点睡。现在还不到10点，你确定这就睡了？顾明玉明显一愣，但还是扶着我回房间，给我盖好被子。你睡吧，我给宝宝读睡前故事。早在我怀孕4个多月的时候，顾明玉就已经买了一堆童话故事书，也不知道他是在哄我睡，还是在哄宝宝。所以我习惯睡前有他陪伴在身边。请问顾医生，今晚你要讲什么故事？今晚不讲故事了。我刚闭上的眼睛立马又睁开来，对视上那双深邃的眼眸，我的心跳莫名漏了一拍，慌忙别过视线。为什么不讲？有一部外国的小众电影，你一直很想看，但始终找不到资源。顾明玉说着，起身准备投影仪。我顿时精神不少，视线追随着顾明玉，你不会找到这部电影的资源吧？顾明玉点点头，托朋友找的。后面我才知道，其实是顾明玉在网上找了好几个论坛、贴吧，又拜托几个大神，才终于找到的电影资源。电影开始，顾明玉原本坐在床边，慢慢地挪到我身边。给你当人肉垫子，那就谢谢顾医生啦。我不要口头上的谢谢。我睨了他一眼，感情是得寸进尺了。顾明玉满脸无辜，我只是想摸摸宝宝。摸吧摸吧。我的注意力逐渐被电影吸引过去，抓过他的大手，附在我的孕肚上，你慢慢摸个够，别打扰我看电影。隔着一层薄薄衣衫，我几乎能够感受到从他掌心上传来的灼热温度，这让我根本无法专心看电影。尤其顾明玉像个好奇的孩子，用手轻轻地触碰，又把脸贴上去。宝宝，你在妈妈肚子里，乖不乖？一定要乖乖的哦，不许闹脾气。等你出生，爸爸带你去踢足球。看完电影就睡吧。我继续看电影，想着看完电影就睡觉了，其实他这样陪着我就够了。但没想到12点的闹钟忽然响起了。我疑惑地转向顾明玉，却见顾明玉站在床边，抱着一个大大的正方形盒子。他说：苗苗，生日快乐。我定定地看着他抱着的盒子，正是我最爱的拼图，眼眶不禁湿润。原来你还记得，以前很流行情侣一起拼图，说是象征2人的未来慢慢拼凑在一起，所以我跟顾明玉提过一嘴。当时顾明玉在看书，所以他只是淡淡的嗯了声。喜欢吗？喜欢，很喜欢。我哽咽着抹眼泪。顾明玉忙把拼图放下，温柔地给我擦拭眼泪。傻瓜，不许再哭了，不然宝宝以为爸爸在欺负妈妈。看着眼前这张帅气的脸庞，我不禁破涕为笑。对比起从前，现在的他确实改变了很多。我们现在来拼图？不行，能让你熬到12点，已经是我的极限。顾明玉连连摇头，扶着我躺下。因为今天是你生日，所以才会破例的，知不知道？明天等我下班回来，一起拼图。我撇撇嘴，但还是乖乖的答应。在他要走时，忍不住伸手拽住他的衣角，有些扭捏道：衣柜里还有你的睡衣。顾明玉微微一愣，行，我现在拿走。这家伙是真不懂还是装不懂？
顾明玉忽然一愣，拿着睡衣走过来，惊喜地盯着我。苗苗，还是你的意思是让我留下？我故意板着脸，如果你不想留下，那拜拜。留下，我选择留下。顾明玉竟当着我的面就换睡衣，他的身材真的不是开玩笑，完全是属于那种穿衣显瘦、脱衣有肉的男人。被我这样直勾勾盯着，顾明玉害羞地红了脸。你确定要这样一直看着我？睡觉？我直接闭上了眼睛。下一秒，我感觉唇上一热，是顾明玉这家伙趁机袭击我。我忙睁开眼，好家伙，还有一个惊喜等着我。原来顾明玉还给我准备第二份生日礼物。我脑子里灵光一闪，心情变得雀跃起来。这不会就是我很想要的那款限量包包吧？顾明玉有些懊恼，将盒子拆开来。他捏捏我的脸蛋，这都被你猜到，肯定是明珠说漏嘴了吧？我惊喜万分地抱着我心爱的包包。顾明玉，这个包包真的很好看，能够搭配我很多的衣服，是真的。我真的超级喜欢，谢谢你。顾明玉这才在我身边躺下，靠近我，将我轻轻揽入怀里。看不到他眸子间跃动的光，但能够听到他的声音轻暖地吹在耳边，能够听到他有力的心跳声。生日惊喜到此结束，该睡觉喽。现在顾明玉的语气就特别像是在哄小朋友，我觉得他已经开始进入父亲模式。明玉，谢谢你。我依偎着他，衷心的感谢，真的很谢谢你，让我这个生日过得如此有意义，如此开心。被我夸赞，顾明玉语气明显得意起来。下一个生日，惊喜翻倍。真的？当然。看来明年你的生日，我要花费更多的心思，比你还要多才行。我会比你更多。那就来比一比。行，我们每年都比。我们的对话就像是小学生吵架那样，尽管很幼稚，但都是真心实意，希望对方能够开心快乐。又是一个周末，这是我要去做最后一次产检的日子。做完这次就要准备待产了。出门的时候，顾明玉早就在门口等着我，接过我手上的东西，还很贴心地扶着我。走，我陪你去产检。前面顾明玉不是很忙，就是抽不开身，都是让顾明珠陪我产检。我挑眉，你确定？等会可别半路跑回科室给人看诊哦。绝对不会，今天我真的休息。那等会医生问你是我什么人的时候，你怎么回答？你每次都没有来，我对此还是有点小怨气在的。我是你的老公。怎料顾明玉趁着回答的空隙牵住我的手，十指紧扣。我被顾明玉的回答逗得哭笑不得，想要挣脱他的手，却被抓得更紧。哎，你什么时候就成我老公了？很快就是了。顾明玉说得很认真，并不是开玩笑。不过我并没有追问，而是静观其变，看看我的顾医生又打算做什么。在做产检的时候，顾明玉全程陪着，还问了许多专业的问题。尽管我听不懂，但看到女医生对他频频称赞点头，他再看向我，笑道：原来是顾太太，顾医生在我们医院，可是年轻有为，没想到这么快就成家立室。我惊讶，这货竟然这么快就往外说了。是啊，遇到喜欢的人，自然忍不住想快点结婚。顾明玉很自然地接过话茬，扶着我起身。他悄悄地跟我摇耳朵，走吧，给你预定了你最爱的餐厅。我眼睛不禁亮起，自从被顾明玉养的嘴刁后，还是很少有餐厅能让我满意。这可是要提前几个月预定耶，所以我很早就预定了。顾明玉绅士地拉开椅子，让我先坐下，你先看着菜单，我去一下卫生间。我点点头，环顾四周，店内的装潢典雅浪漫。不过，在我四周才有一圈特别的粉色气球，甚至旁边还有满天星做陪衬，这让我心里纳闷。难道是……这时，餐厅里响起一首很浪漫轻快的歌曲，此情永不移，也是我最爱的歌之一。从卫生间回来的顾明玉
附身在我耳边，轻声说道：“有人要求婚。”我八卦心瞬间被点燃，抬头张望，哪里？这里。顾明玉突然单膝跪下，从口袋里掏出一枚钻石戒指，她深情款款地凝望着我：“苗苗，嫁给我好吗？我想要当你名正言顺的老公。”我眼眶发热，原本是被感动的掉眼泪，结果先被逗笑。难道你以前就不名正言顺吗？顾明玉牵住我的手，另一手拿着戒指。宋苗苗，嫁给我，好不好？她音量提高几度，四周的人都在为我们而欢呼。嫁给他，嫁给他！我深深地凝望着她，哽咽着点点头。好，顾明玉，我嫁给你。求婚成功后，顾明玉索性就又跟我住在一起，而且他还是光明正大的拎包入住，回家的感觉真好。我真是要被他逗笑死。怎么以前没有发现他的幽默细胞？看来他的变化是越来越大，而我很喜欢他的变化。快过来，我都不知道要准备什么进产房。放心，我早就给你全部准备好。顾明玉变魔法似的将他拉来的行李箱放我面前，里面装的都是你和宝宝需要的东西。我望着眼前高大的男人，觉得他一下子就变得特别可靠，给我满满的安全感。明玉，你过来坐下。怎么啦？不舒服吗？顾明玉急急地坐过来，我已经提前跟楼下的保安打过招呼，这个星期楼道下绝对不会停车，到时候你羊水破了，救护车能第一时间赶过来。不是啦，距离待产还有1个星期呢。我细细地看着他，我只是感觉你突然变得很细心体贴。顾明玉牵住我的手，那双清澈的双眼弯出好看的弧度，真诚又热切。或许是因为我失去过后，才知道什么叫做珍惜。苗苗，很感谢你给我一次改过的机会，我发誓绝对不会再让你输。像是有什么滚烫的东西从心间漫过，连带着眼眶也有些酸胀。我相信你。1个星期后，我们的孩子顺利平安的降世。坐月子的期间里，一直都是顾明玉照顾他，他还让我爸妈不用那么远的跑一趟，他能照顾好我。但我有些担心，明玉，你医院就已经有够忙的，让我妈过来一趟吧。我早就申请调去其他的部门，不会像以前那么忙。顾明玉坐在我身边，拿着热毛巾给我擦脸擦手。现在在我的眼里，没有什么比你和孩子更重要的。我正想说话，旁边的宝宝就先哭起来。刚喂过奶，又饿了吗？不对，宝宝这是要换尿片。顾明玉抱起宝宝，动作很熟练地换好尿片。来，我教你怎么分辨宝宝的哭声。不，你还是好好休息吧。他哄着宝宝睡着，才挨着我坐下。从此以后，你们母子俩身边有我就足够了。我轻笑着点头，一言为定。从月子中心出来后，我爸妈跟顾明玉的爸妈齐刷刷地等在门口接我。顾明玉的爸妈，我之前还没来得及见面，他妈妈急匆匆地走上来，顺手挽住我的手。这就是苗苗啊，从我儿子口中说的，还不如我们今天见一面。这苗苗可真是太可爱了。苗苗，你知不知道这家伙当初去奶茶店打工，就是因为知道你爱喝奶茶。妈，顾明玉倒吸了口凉气。怎么了？你敢做不敢当了？他妈妈手里拿着一个大红包，这个是给孙子的。随后又拿出镯子，这祖传的镯子是给我们家儿媳妇的，一代一代传下去的。苗苗，你辛苦了，我要好好犒劳犒劳你。他妈妈实在是太热情了，我都拒绝不了。之前我一直以为顾明玉的家庭条件不是很好，才会去兼职打工的。现在看来，他那时候就是为了遇见我呀。晚上回去得好好拷问拷问了。有顾明玉在身边真好。